大家我伫车窗边心稀微，我头看见阮的乡里心稀微。今夜要离开家乡，出我去趁钱，是为着环境所致不得已。妈妈你啊，不免怪伊，阮大家家己注意。可爱的故乡哟，再会啦，妈妈再会啦。大家来到他乡里心稀微，找来找去也无熟悉心稀微。自行一点伫他乡怎样活落去？啥人会同情阮是厝外人？做头路也无遐容易，不知要安怎才好。天顶的月亮哟，拜托。